到底要怎么跟女生告白？这个两性议题时常让男网友们想破头，内心纳闷究竟使出什么招成功率最高。此处统整百位女性网友真实意见，统整出女生们最喜欢的告白 TOP 5，并提醒得先确定对方的心意，再进行下一步，选对告白方式。只要有8到9成以上把握对方也喜欢你，就可以准备告白了。有网友依个人经验激推，推面对面，很好成功，觉得跟女生告白很困难吗？此处统整出女生最吃的告白方式 TOP 5，女孩们最爱哪种？第5名，浪漫惊喜，由男方认真安排桥段的告白，大多能让女生感觉到你的用心与心思。选择一个浪漫地点，并且展现自己最好一面，像是约她看夜景、聊天时顺势拿出贴心小礼物，再搭配告白的话，或做两人相处过程中拍摄的照片或影片的记录，在告白时一起呈现在她面前，能感觉到你的细心与珍惜保护这段感情，尤其在看到专属两人的回忆，女生的心瞬间变感性，此时说出感人肺腑的话，容易一秒让她动心。直接壁咚的方法较适合小女人的女生或是少女心丰富的女生。第4名，霸气告白，若两人还处暧昧期怎么办？可以趁着两人散步聊天，男生直接牵起她的手，看住她的眼，我们在一起吧，或找机会直接壁咚，给女生一种霸气感觉，我就是要你，你以后归我保护。大多女生都吃这套，认为欧巴好帅，瞬间脸红，心跳加速。但她也提醒，这点较适用于平时小女人或是少女心的人，若对方强势又独立，拜托千万别忘，因为女生当下可能赏你个白眼，推开你后走掉，超尴尬。第3名，明确告白，告白要直接，别扭扭捏捏，把心里想法明确表达出来，千万别连告白都搞得暧昧不清，容易搞得女生满头雾水，会觉得是他们自作多情，或主动将你归类于玩咖，最后选择离开。此外，女生也不爱告白还反问对方的，告白还反丢球给对方，问你觉得我们未来有可能吗？我们什么时候算在一起？模棱两可，让人觉得你没勇气，想在一起不敢开口，也间接对这段感情没信心。第2名，只有彼此就好，求婚才需要大场面，有亲朋好友在旁助阵大喊嫁给他，但在告白时只为确认彼此心意，不用这么搞纲。多数女生觉得第一时间留给彼此就好，能分享心里话，在一堆人面前告白，就像被逼住接受当下，拒绝让双方都难下台。所以只要选间餐厅，好好表达自己的内心想法，真心诚意就能打动他了。至于有人问求婚被拒绝不尴尬吗，他则解释，求婚被拒绝几率颇低，通常求婚前双方已达一定共识，女生已知你会做这件事，只是不知道是什么时候而已。第1名，面对面，要告白千万别害羞，看住对方眼睛直求告白吧，诚恳告诉女生为什么喜欢她，你的真心诚意女生们最容易从眼神和语气中判断，当面告白也会让她觉得你很 man， 有自信地接受对方答案，在彼此有好感的状态下，非常容易让人心动接受。害怕面对面，有的男生会选择传讯息告白，认为失败也不尴尬。有8到9成女生非常讨厌以简讯告白，认为文字没温度，男生考量怕失败，女生则认为会成功就会成功，
并不会因为今天选择面对面告白就失败，且相较之下文字告白更没诚意。网友看完后急推，推面对面很好成功，直接说，我爱你，你愿意和我在一起吗？当面等他回复就好，当面告白真的很浪漫，果然还是面对面好，都能够单独约出门了，当然能成功直话直说就行了。也有网友哭哭，我的都是被同学传出去。第四点，霸气告白没搞好可是会进警局的。我懂了，原来不能用简讯啊，下次我要注意一点了。可恶啊，我用传简讯告白太糟了啦，呜呜。我是女的，感谢收看，欢迎订阅按赞分享。